大家好，现在我人在路边。那我的车子刚刚胎压侦测器发出了异常声响，我的右前轮好像中钉了，目前胎压低到剩下23而已，正常值应该是30多才对。那等一下我应该会去车店抓一下到底是什么问题，没意外应该是中钉了啦。在这边顺便就拍个影片跟大家分享一下，胎压侦测器真的很重要。我觉得现在的车应该都要，就算你的车没有胎压侦测器，最好也要去装一个。在这个时候就很好用，它可以在你的轮胎完全没气之前，就先告诉你到底出了什么问题。那现在可以看到，就是我的胎压右前轮低到只剩下20多而已，已经低于正常值了。那我现在就要去车店做个检修了。OK， 刚刚我们已经去补过轮胎了。那还好，我破胎的地方附近就有轮胎行，所以很快的就把轮胎给补完了。那在这边也跟大家分享一下，补胎其实有分内补跟外补的形式。那内补呢，我是比较推荐使用内补这个方法，因为外补的话，就是一般大家常看到，就是一个补胎条嘛，然后戳进那个破洞里面，然后再把多的补胎条剪掉，那个就是一般所谓的外补。那外补的话，一般的行情价是100块左右。内补的话，现在比较少见。内补的话就比较麻烦，要把整个轮圈拆下来，然后把轮胎分离，然后再去把那个破洞做一个修补的动作，从里面去补。那内补的话大概就是200块，但是内补我觉得是蛮划算的，因为用内补的话，第一个就是你不会有一个很丑的补胎条露在外面。那再就是要从里面去补的，所以可以减少补胎条喷掉的机会，而且它气密性会比较好。因为当你的内补的贴片贴上去之后，你再打气进轮胎里面，那个轮胎的胎压也会支撑住那一个贴片，让它不会那么容易的脱落，就是它压力从里面往外顶的。所以用内补的话，会是一个比较好的补胎方式。不过缺点就是说，你要使用内补的话，你必须确定那一家车店它可能技术上是没问题的。如果车店的师傅不纯熟啊，或是他的技术没那么熟练的话，或是说你的车比较特别的话，有可能你的车钢圈会被弄伤啊，或是说它的拆装方式可能会让你不满意。那至于平衡的问题，如果是拆胎的时候有做记号，那个平衡基本上来讲是不会跑掉太多啦。而且我这条胎其实还蛮新的，才用了不到2000公里，所以用这个方式去补胎的话，会是一个比较好的做法。那再来就是胎压侦测器真的很重要啦，所以建议大家如果有预算的话，就赶快去装一个吧，不然的话你的胎压到底低到什么程度都不知道。像我的机车目前来讲是还没装胎压，因为我不知道它胎压表绑在哪边，所以我的机车目前而言是没有装，就是定期去检查胎压，或是出发前看一下轮胎的状况。好，那以上就是这一次破胎的分享啦，希望大家也去装个胎压表，然后可以的话就是最好用内补的方式来补胎。那就是在这边跟大家简单分享一下这几个地方哦。那我们下次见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